都没有真心的爱过我，只是尽到丈夫的义务而已。我们因为父母的政策联姻，维持了十年的婚姻，一直都戴着面具过活，只是我先把那个面具拿掉罢了。小叔，如果不想跟你哥一样，还是选择自己真正爱的人结婚吧。这是身为大嫂的我唯一能给小叔你的忠顾了。好久没有一起喝杯茶了，过来坐吧，大嫂。